I'm sorry, my English is very poor, so I will speak by Chinese. 尊敬的警官长，还有各位来宾们，还有各位老师们，各位同学们，晚上好。今天我能够有机会参加这样的那个OAPS项目，感到很光荣。谢谢香港城市大学的领导们邀请我。 我们关系大学跟香港城市大学呢，已经有好多年的那个学术交流的历史，特别是我们的东亚文化教授研究科和那个郑培凯教授的中国文化中心呢，开过几次国际研讨会。我们的东亚文化教授学研究科呢，是在2007年。 在被日本的文科省选定的 Global COE Program， 就是人文科学创新基地项目的文化教授学研究机构的基础上创建的。我们提倡的文化教授学是旨在东亚看把东亚看成一个文化复合体，而且跨研究领域。 跨研究地域的新的学问体系，我们要培养有多种语言能力、多视角的国际性的年轻学者。另外，我们组织了一个国际学会，就是东亚文化教授学会，每年开一次国际研讨会。去年在贵校开了第5届大会，今年准备5月份在。 上海的复旦大学，现在的会长呢是贵校的郑培凯教授。我们的研究课呢，现在一共有70个人左右的研究生，包括硕士生和那个博士生。这次参加这个 OACPS 项目的归景，正是我们研究博士课程的研究生。这次我们推荐的他的那个论文，请大家举证。 我希望咱们以后通过这样的学术交流，互相帮助，互相努力，培养下一代的年轻学者。最后，我向香港城市大学的各位领导和有关部门，再一次道谢。谢谢，Thank you very much。